去银行借个2%、3%，然后你拿去投资6%的，请问一下，你赚钱的呢？你赚3%呢？你害怕个屁呀、你害怕什么？你害怕什么？我不了解你害怕什么。而且你借的越多，信用就越好，而且又还了，以后就很好借，然后他们就借不出来，然后他们就锁在社会的底层。有一天他们想发财的时候，他们就会来浪费你的时间，然后问你要怎么做，然后呢，他们就会去炒股啊，他们就会选择炒股票之类的啊，然后接下来就被收割了。这个剧本呢，大概是这样子演，然后继续再被锁在社会的最底层，然后再抱怨，然后能量再往下，然后就没有然后了，这样可能就花了好几10年。接下来再教育下一代啊，那要认真努力的上班才有美好的未来，是不是？这不是恶性循环吗？对，所以贫穷会世袭。